这样做的炸茄子外酥里嫩，非常好吃。做了2种吃法。先把葱姜浸泡20分钟，再把葱姜汁抓出来。接下来调肉馅，调料在屏幕的上方。充分的搅拌均匀，再调半碗料汁备用。搅拌均匀。把青红辣椒、洋葱切成丁，再切点葱花，茄子去头去尾，像我这样切，中间不要切断。把肉馅晾进茄子里，现在调面糊1杯面粉，半杯玉米淀粉，少量多次的加入水，调到像酸奶状就可以了。最后加入1勺食用油，搅拌均匀。起锅热油，筷子有小气泡就可以炸了。把茄子裹上面糊，小火慢炸。先不要翻动定型了，才可以翻动。炸到金黄色，捞出。油温再升高，复炸1次30秒，捞出。这样才会酥脆好吃。撒上葱花椒盐粉，味道太香了。第2种吃法，把青红辣椒、洋葱炒出香味，加入葱花料汁炸茄子，快速的翻炒盛出装盘。2道家常菜就做好了，非常好吃，赶紧收藏起来。